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今天是我们抽干60亩大海棠的第13天，你们看一下，抽了这么久，还是没有抽干。13天前接到粉丝的邀请，免费包下了一个60亩的大海棠。由于鱼塘不能放水，我们只能租下一个大型的发电机，抽掉里面28万立方水。据说这里是一个废弃的砖厂，挖出来了一个近100亩的大深坑。10多年过去了，咱们把它抽干，看一下里面究竟会有多少鱼。兄弟们，我们原计划这个塘我算了一下，本来是12天就能搞完的，现在抽了13天都还没有抽完。那个台风来会不会全部都满起来了？抽好都带来了。台风一来不停的下，要白搞了，所以现在赶紧搞，不搞的话应该没什么机会了。它会下2、3天雨，不停的下。这2天我也一直在看评论区，好多人都说我们这个是已经亏惨了，亏死了。他们说没关系，你要拉一网才知道了。拉一网才知道，那我直接就开干了哈，直接开干。昨天村里的兄弟跟我们说啊，他这个海塘里面螃蟹特别多，考虑到我们今天要拉网的话，那个螃蟹全部会下到泥巴里面去了，所以啊，他们昨天连夜给我们下了20多个地笼。咱们现在开始来收一下地笼了，它是20副网连起来的。对，这感觉要空军的意思了。他们都在笑你，连个小鱼都没有啊，哥。这也算满载而归了，满载的地方。那么多人不会要看我们笑话吧？这边的网是真干净，说实话，啥都没有。有啊，上大货了！上了，空军了！不可能的，这个地笼不行，啥也没有吗？啥也没有。我就问一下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个里面真的有鱼不？有鱼有鱼，有多少鱼了？表哥，先拉一网。有多少鱼了？如果你总共全部把它拉了进的话，最少都有2、3万斤。2、3万斤鱼，不抓起来吗？我不是听说这海鱼很值钱吗？能卖多少钱一斤呢8毛。我收8毛。2、3万斤鱼，平均算个10块钱一斤的话，多少？30万了，本赚不赔，直接拿网开搞，先开搞一网。这个海棠整体结构还是比较复杂，拉网的话比较困难。还有谁拉网厉害的兄弟啊？可以来帮我们一起拉一下网哦。啊，你专业拉网的，拉了多少年了？人家做一做家我都不容易拉的，家里都给你保管了啊，手机都给你了啊，老婆都给你了。走了，直接去那边拉网了，开搞了。5000斤的。上货了，这啥鱼啊？有搞多少个？这鱼好吃不？看都好羞啊！先上2条鱼哦，反正我也不知道这个海鱼到底值不值钱，你看一下。来了一会上岸去问一下啊。对，岸上人多。来，直接开拉，1、2、3针，1、2、3针。兄弟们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压力大不大？一点都不还好，习惯了，已经习惯了。开心死了。原来我们的心情就像这样吧，你拉一下，我拉一下。上鱼了！这个鱼多少钱一斤呢？有了，1斤500个，差不多100块钱一斤不？不得了！那个头鱼给我先办好啊！哥，搞个几千斤这个不就赚了？不得了了！ 兄弟怎么笑这么开心？我今天我不是说该不该，今天我没看到有鱼。那咋办？没办法，我们众筹一波，每人搞点下去，对面鱼塘要8点鱼下来。对的，兄弟，小手都红彤彤了。红蒙蒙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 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加油！看看今天这个里面能不能上100斤的鱼。
有年龄。这个江阳黄角鬣啊，这个你们跟我说一下，这个鱼真的值多少钱一斤？ 5、60，就在纯野色的要80，一条80，1000条的话是多少钱？8万块钱。怪不得兄弟们都跟我们说这个唐城镇10多万稳赚的，对吧？啊、阿姨，这网能搞多少鱼？这里啊，有200斤嘛。拿得住吧？拿得到，加油！1、2，加油！1、2。我们在外面把这个网拉起来，哦，有好多大鱼，有大鱼，有大鱼，拉！兄弟们经历了3个小时，终于给它拉起来了。咱们估计拉到的还是少部分鱼了。哇，漂亮！哇，又上大鱼了，快拉着底网，先拉底网，先收底网，先别抓鱼哦。收底网，收底网，收起来，收起来，收起来！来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几千货，这个几千。哇塞，没多少鱼，估计全跑完了。就拉了几条鱼，看到没有哈？很多，那你刚才跑了很多。跑了很多吗？跑了很多啊，这种大鱼好多了，里面。贵的是贵的，6级来的。来，把这装起来，装起来。哎，这个上面有长的。这是什么？白鳝吗？白鳝。小心点，那个别咬到手哦。海龙吗？哦，全部把它抓起来吧。我感觉这一块鱼还没有这个泥巴多。没有泥巴重，它有好多这个虾，这个虾就是你们说的一样，多少钱一斤的？1斤500克，大概也是30个。哇，大罗非！你这是在逗我吧哈？不行的，要拿那种吧。不是网不行，是地不平了。兄弟们，我给大家总结一下，因为我在这里面亲身拉网，我能感觉到它最少是有几10个坑，一下子高的地方你人就能在，深的地方一下子人都进不了了。地不平了，继续开导，继续来。或者就是海鱼，这个值钱的吗？我们一起看一下鱼货吧。这是海鱼，我得看一下，对吧？哈，毕竟我拉了3个小时的网，我连自己一条大鱼都没抓了。兄弟们全在网里，都已经还没拉网就已经全抓起来了，对吧？拉网3小时，抓1分钟。我们办了金木炉还没起来啊，你条都没起。金木炉还没起来。最漂亮这条了，大表哥多少钱？银龙，这个是银龙，88万吧。这个鱼确实好看，这个哈，它这个鱼你摸上去感觉就是不一样，是不一样。今晚就吃它了啊！还有鱼，鞋子鱼吧，这感觉有点像鞋垫鱼一样的哈。这种鱼也特别多，还有很多。要不称一下吧？这还要称啊？这鱼还称呢？很有话的不能鱼。称个屁啊！称了这么一点鱼，称什么鱼啊？就你要称一下。不称了吧，这鱼就不称了，就这么一点点鱼，称的丢脸。不丢脸，不要称。大鱼还没搞起来。主要是你们这个鱼的话是能值多少钱一斤呢？这个十几块，算它20。我做鱼的，我知道。这个如果钓的，平时卖80块钱一斤。那像我们这个的话，属于是那个80块钱一斤的喽。对，属于80的。那我这样看来的话，这一天的油钱都还没搞回来啊。对呀。不是，表哥，还有很多这个没搞起来啊，那个地不平啊。25.6斤，25.6，1000块钱左右的。咱们是在这里抽了13天水，今天第一次拉网，才拉到这么一点点鱼啊！收鱼的老板说值1000块钱，赚了。这还赚了呀？那你们觉得这个还有搞头吗？这个里面哈？亏都免了。不搞干也不甘心啊！支持你啊，大表哥，我天天都来看了。天天来看，你是精神上支持我是不啊？抽干了，支持他，搞，必须搞！不是你这2天还有台风来，这怎么搞得了？台风也不怕，单车变摩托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搞不搞？必须搞！支持表哥，搞！那直接把这个水给它抽干，抽到底搞！搞了。
没有一就摸螺丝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了，反正目前的话已经亏了这么多，对吧？对。再抽2天的话，成本再加个4、5千块钱，就足够能把它抽干了。只有抽了去，干他！继续加油！继续打他！还给我们喝水。哇塞，太贴心了，感谢。今天辛苦啦！首先我代表我们湛江，这是你的粉丝，就是你第一次来到我们湛江，有没有感觉到我们湛江？我知道，特别的热情，真的很热情。这一次你来这里，虽然就是没做到多少，湛江的粉丝对你这么支持的，我想有一个小小的要求。你说？这一次抓鱼不管多少，就是现在我们带着这么多我们的粉丝面前，一不做二不休，我们再花多2、3万块钱，尽量就把这个鱼苗放下去，到2028年我们再来一次，我们湛江的所有粉丝到现场再一次给你积极鼓励。放进去，过个2、3年、3、4年又免费给我呀？就是这个就我们到时候跟我们的兄弟谈一下嘛。哦。快走，准备搞一响。好，来了。兄弟们，现在我们已经是6台抽水机同时在抽了哈，看一下在那个台风尾巴来之前能不能把它抽干。